Hello，大家好，我是阿关。今天呢，要和大家介绍一个我在欧洲待最久的国家。你可能不知道它，但是它却在乎台湾——立陶宛。很多人听到立陶宛的第一个反应是：哈，什么？立陶宛在哪里？当我提到它是在波罗的海其中一国之后，可能会有50%的人知道，它位于波兰的东北方，西南方紧邻白俄罗斯，北方是拉脱维亚。立陶宛的面积相当于台湾的快要2倍大，但人口却不到300万人，等于台湾的1/8。他们有悠久的历史，在14世纪立陶宛大公国时期，他们曾经是欧洲领土最大的国家。现在的白俄罗斯、俄罗斯、波兰、乌克兰的部分地区，当时都是属于在立陶宛大公国之下。那他们历史上也曾经跟蒙古人交手过哦。立陶宛11日举行了新一届的议会选举，他们要选出141名议员，其中呢有17个政党参加。很棒的是，如果你是立陶宛人，你今天不在立陶宛，你也可以透过寄信的方式，或者是到当地的大使馆投票，最远的日本、美国都可以。其中一个政党提到了台湾，他们的政见提到建立民主的价值观，重视人权。他们没有办法接受俄罗斯和白俄罗斯的独裁统治，还有中国在新疆和西藏的问题。而台湾证明了不用独裁统治下的经济也是可以发展得很好。为什么立陶宛这个政党的政见会提到台湾呢？其实我觉得立陶宛在历史上的某一个部分和台湾的经历算是蛮相像的。在第一次世界大战之前，立陶宛有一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被俄罗斯占领，而短暂的独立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立陶宛又被苏联占领了。直到1988年苏联的势力慢慢削弱之后，立陶宛才成立了一个自己的政党。1989年的 Baltic Way， 波罗的海3国有200万人上街手牵手，组成了一条长度超过600公里的人链，贯穿了爱沙尼亚、拉脱维亚、立陶宛。Baltic Way 成为3国成功独立的重要事件。在1990年的3月11号，立陶宛的政党自行签署独立之后，苏联也开始断绝立陶宛的资源啊、资金啊以及食物。当时连加油可能都加不到油，人民非常的贫穷，连橘子都是非常奢侈的事情，可能只能在圣诞节的时候吃到。买肉呢也要排队，不是没有钱，也可能是你找不到地方可以买肉。之后有消息传来，苏联即将阻断立陶宛的新闻、收音机，甚至摧毁电视台以及立法院。民众听到消息之后，马上就去立法院旁边、电视塔旁边守候着。突然有一天，1991年的1月11日，苏联真的来血腥镇压了，这也是非常著名的1月事件。当时也有造成很多人的伤亡，受到其他国家的谴责。即使苏联的军队还在立陶宛，但是他们在1月13号之后就没有发动任何的攻击。2月9号，立陶宛举行独立公投，93%的投票者都赞成独立。之后，其他国家也相继承认了立陶宛的独立。有没有觉得立陶宛所遭遇的事情跟我们周遭遭遇的事情有一点点相像呢？我想这也是为什么之前香港的事件的时候，立陶宛人曾经在他们的首都也是用 Baltic Way 的方式形成人链，想要表达对香港的支持。其实大部分时间我都是待在立陶宛的农村，立陶宛给我的印象是一个非常四季分明，空气非常的新鲜。那农村、城市我不知道啊，就是农村的人们对待我都非常的亲切。期待在未来立陶宛和台湾，不管是在经济和外交上面会有更进一步的发展。介绍完了，谢谢大家观赏我的影片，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你们对立陶宛的想法是什么。记得帮我追踪、订阅以及按下小铃铛哦，谢谢，拜拜。之后有消息传来，苏联将阻断立陶宛的收音机新闻，甚至摧毁电视台以及立法院。民众